其諸情困以具夫喪，金關贊神燈，照開明路，照取亡魂來成人歌。緊按太極太虛真人曰：陰陽成象，天地分判，晝夜記殊分明有義，所以稱浮表質，叫天為先聖之道。俗口遼應，叫地乃鬼神之夫，叫天之上陰氣驅消，叫地之中陽光永隔。又是居乎幽暗，無復光明。當晝景之時，猶如重霧，及至分明之際，更甚陰霾。長夜漫漫，無由害梟，或有沉淪地府，受暴風刀，不睹光明，動經逆劫。是故天尊哀憫，大道雖痴，宏濟多門，講誰害道？設燃燈之色，開長夜之運，曲射妄顯，誰江夜夫？恐因所披，憂苦色趣，讓成參拔之功，即誰往生自欲？若有善男信女，孝子賢孫，為先亡早離發無上道義，守齋懺悔，燃點神燈，上映諸天，下通叫地，說使亡魂得到苦爽。蒙恩七早生天，三途罷對，或佔優顯，供給存亡。當知所積善功，必成道果。神明護佑，勝力扶持，功德巍巍，黑燈仙品，光明神咒，同為信仰。